今天带小星星过来上积木课，他到教室里面去了，这个千万不能丢，丢了要出大问题。看看他们教室，哦，已经开始上课了，那我就不打扰了。这边有积木墙，还有超多积木。上一次我们在这面墙拼了一个三枝花，今天我们拼一个什么呢？超大直升飞机，开工。这样差不多了，接下来拼飞机底部的踏板，用绿色。搞定。接下来我们拼尾翼。还可以吧，这边是尾翼，这边是机舱。哇哦，漂亮。接下来我们继续拼螺旋桨，我们用黄色的积木，这样更有层次感。看上去有点不太聪明。看起来确实有点不太聪明。你小子说话有点太直接了啊，我找了个小帮手帮我优化一下。OK， 大家现在看到的这个改造之后的飞机来自于一位小学二年级的小朋友，想象力真的很不错。这个飞机的颜色特别丰富，细节来了。普通的直升飞机前面是弧形的，汤圆小朋友在这边加了一个锥形的破云锥，可以穿破云层。这个框框里面是驾驶舱，蓝色的是仪表盘，橙色的是方向盘，这个粉色的是驾驶员的座位。你不说这飞机，我真的觉得是一条鱼，然后这个地方它在喷水。你们先让我分享完好不好？我跟你说，这个东西内容很丰富的。驾驶舱、经济舱，这个是登机的楼梯，这个黄色的带有弧形的是油箱，这个是破云锥，因为害怕油箱着火，保护它的安全，是这个意思吧？这个地方是为了加固，有了这个，飞机会更加厚重。就更牢固一些。这个黄色的是安全指示灯。以上是这幅画的第一层意境。第二层意思就是有点抽象，整个像一条鱼，上面黄色的是鱼喷出来的水花，下面这些颜色丰富的是海底的一些水草啊、珊瑚啊之类的，后面是鱼尾巴。驾驶舱和经济舱就变成了鱼鳞。它尾巴拼得很好，有一种曲线的感觉，比你螺旋桨强，你的螺旋桨不够那么有曲线的那种感觉。所以啊，这个作品又有大人的思维，又有小朋友的细节。大人和小孩子的区别就在于小孩子敢想，我觉得这是好事啊。孩子就是不能限制他的想象力，满分100分打几分，写在评论区。Later， 我老师让我拼鼠标，还有键盘。我们看一下小星星今天拼的是啥？蹦蹦蹦蹦！哎呦，像笔记本电脑啊！哟，还有摄像头啊？哪里有鼠标？这个是鼠标，那这是键盘。这个是摄像头，这个是。还可以打开呀，关上了，这是怎么做到的？这是紧连的一个。哦，这个很好，这个是键盘对吧？这个是摄像头，这个是鼠标，这个是翻斗车。其实今天整个它搭建我觉得完成的都很好，但是就是有一个地方，比如说它在搭这边长度的时候，它不是从最第一个开始比，它是从中间开始的。当它搭到一样长之后，它就会发现它前面会短一点。哦，它没找到那个规律。对，其他地方我觉得都出来了。我觉得这一招真的太好了，我也学到一招。哦，对，现在要把这个拆掉，我好心痛啊。爸爸，这是谁的直升飞机呀？你确定是直升飞机？你妈妈说这是一条鱼。你不知道吗？这后面有螺旋桨呀，这上面。对呀，这么明显的螺旋桨。我就说我儿子懂我吧，亲儿子。那你亲一个嘛。我们准备去吃饭，然后回家。这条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了。喜欢我们的视频，请帮我们点赞、评论、转发、分享。我是学姐，拜拜，拜拜。